写予识子国小3年、4年、5年的同学。亲像校园运动场，迄片草坡地，恁若像细丛草仔，青冷冷，舞人身影。背书田到路边，迄区菜园仔地，恁若像青菜共款，青搁紫，活泼有精神。嘛亲像都市公园内迄款整齐花园，恁若像花蕊共款，水滴滴，色彩艳丽。搁较袂输是山边树林，遐个大樟树仔，恁若像枝叶共款，真青翠，随风摇舞。细丛草仔、树叶仔，天会落雨，甲恁淋予淡。菜叶仔、青花丛，做事人会甲恁压挂水。老师有当时亲像雨水，老师有当时袂输做事人。今仔日老师袂阁再来啊，若亲像天公袂落雨，嘛袂输做事人老啊破病啊。我真知影，你咱会互相笑脸。读台语念谣，新奇阁遐尔啊趣味，唱台语囡仔歌，好听阁有够水。袂惯死看袂着廖老师，迄个好笑神、爱讲笑的身影。毋过，当老师咧散步，看到草坡青翠的草仔，我会笑脸大家；看到菜园仔活起的青菜，我会笑脸大家；看到公园美丽花蕊，我嘛会笑脸大家；看到黄阁大棵的枝叶，我又阁会笑脸大家。若亲像武术场，恁大家写予我的细张卡片顶悬，遐会写甲目睭睭的话语，有恁大家思念，有恁大家关怀，搁较有恁大家祝福。老师甲卡片摕起来，一配一配斟酌看，一张一张细字仔读。我读到大家纯洁、朴素、热情，也阁有使我感动，深入灵魂内底，迄款囡仔真情流露的感情。虽然我袂阁再转来，袂当阁再甲恁斗阵学台语的知识，分享咱爸母话的水，毋过，恁拢会大汉，老师嘛会渐渐老去，恁的知识会愈丰富，恁的前途会愈光明。廖老师总有一天嘛会领受大家祝福，怀抱着欢喜自在的心情，行向安然的归宿之地。多谢。感谢大家，期待再相会迄一天，会当阁听到恁叫一声廖老师你好。